这怎么？怎么是一个人吃了的呢？就大米饭呢？整点那个酸辣粉回去。饿了，周哥又不行了，这快去呀、啊，快去、啊！那么好伺候局儿呢，现在。哎呀！啥态度啊？媳妇儿，你看我这啥酸辣粉啊？咋的啦？不好吃。来吧，这菜啊，你看着我啊，你菜不行，凉菜行不行？凉菜，啥凉菜呀？那个，不拌东北笋去，拌笋，咱家不是有吗？这几天你说你。啥玩意儿就整出来了，大姐呀？啊？咋的了？酱啊？啥酱？就我爱吃那这啥酱来着？酱？那个啥酱来着？这老娘们，我告诉你，一天整话也不会搭配，你天天老操心吧你？对，那得酱。烧椒酱，这啥呀？这是啊？靠边呢？这啥？你告诉我啊！吃你去，给我整碗一样的，快去，快去！整点辣粉，一会儿蓝星得吃我饺子。吃饱了啊？来了。啥好吃的今天呢？给你包饺子了。哎呀，今天糊涂呀。这啥呀？啊，是你干？不是我碰碗的。锅里有药吧？哎呀，呜！一会儿。
这个皮儿，这皮儿，告诉你拿水拔一下，这不拔，你看这个笨。来粥，来粥，回去。哎，先放下来粥啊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哎，让我比粥好喝呀。啊，拿来呀。嗯？妈来了。哎呀！跟这个，你吃这个。我妈这那个不要，我爱吃我这个。不吃啊？你给我吃一口，啥给你吃一口啊？喝点啥酒？哎呀，酸溜还不错。告诉你吃饭等我做，就不长。我告诉你那个那个，吃饭等我。我喝酒了不吃饭，回家吃饭还整不明白呀？你天天的，这啥菜呀？天天的，你告诉你什么菜？啥呀？不是，有饭的。对，大米饭。大米饭。这啥呀？你告诉我这是什么菜？糯米笋。酱呢？蘸点酱呢？不。给我拌上，上酱。别走啊，慢。我告诉你，我稍微给我放点葱，你往香香什么能香吗？没有。葱没有。你干什么？太素了啊！
我饿了，喝一点酒回来，煮点肉去，整肉。肉。切肉去。干啥？切肉去。快点儿。不是，惯你毛病是不是？不吃滚。干啥？干啥打我呀？啊，我你以为我今天喝酒容易啊？啊，你以为我喝酒看着我，看着我眼，看着。啊。不用不用不用，咋了？蚊子。哪儿呢？蛾子。哇哦，不错呀。我太难了。呜。会不错呀。孩子妈吃饭了，孩子妈来了。啥菜都没有啊，天天吃面呢。这粉条你不最爱吗？还有这个糯米笋，你拌点烧酱吃呗，就少放少放少放。干啥呀？我能吃了这么多吗？我喜欢吃辣的。别说你挺好吃的。告诉你少放，我吃不了这辣的。辣就喝水呗。你整这么多干啥玩意儿？这放太多了，你就这点玩意儿，你要不再加点那个笋去？你去。又偷摸尝尝。这你能吃辣的照顾照顾我，你放这么多干啥玩意儿？我喜欢直冒汗。我喜欢吃辣的。你喜欢吃辣不考虑我呀、啊、你还放啊，哎呦我。
哪儿呢，大姐啊？这玩意儿我告诉你，就得吃点辣的，不吃辣的能过瘾吗？那这放太多了。我这个辣，这个还烫，这干拌饭呢。再加点，这整不了了。糊了啊！没。怎么画的？太好吃了！刷完。你口袋吃完了没？全剩皮儿了呢，这老娘太狠了。哎呀妈，这咋回来了呢？这开个门也这么慢，不知道我饿了。没做饭呢。搁、家干啥了？啊？你手脖子都不敢动了，一动就贼疼。对付吃一口吧，这狗都不敢炒菜了。好吃不？瓜皮也不错，你看看。有道理。明天给你做点好吃的，今天的手实在动不了了，多吃点啊。不用去看看去啊？不用，明天就好了。这幸亏有点瓜条，这没点瓜条啥也吃不上。你不愿意吃这个黄皮咸菜吗？干啥都不小心的，那天吃饱了就不能跟我抢了。你多吃点，这不咸，这比炒菜都好吃的那小瓜条，吃吧，一点油水没有。这么好吃的小瓜条，不，比较合我口味啊，干不脆。那是天天给你买啊，天天吃咸菜呀？你不离不开咸菜吗？来，自己来点，这嘎嘣脆的多好吃。好啦，好，那好了，进屋进屋歇会儿去吧。不用了，这空调真不开。走吧。哎，我去，记住了。这大嘴叉子那块我跟你说，分分钟就过公里了，这玩意太贵了。这茶嘴怎么还不给我泡上呢？茶嘴呀、啊，这啥这是啊？媳妇儿啊，咱俩电话也不接，这鞋找不着了，这电话也不好使。快，这脸咋了？快，那扶一会儿吧，太凉了，这当热乎了。我给你盛饭去，别动啊。
天对我最，你对我是最好的一天，还给我敷一下。来吧，咱俩热会儿。快来吃饭吧，食物都坏了呀，没吃饭呢吧？嗯，没。来吧，快吃，挺好吃。好吃吗？让你坐。等会儿给你找个菜去啊。嗯，就。来吧，吃点木耳，那木耳也不错，来吃。不是，那黄皮咸的多好吃啊！来，这没咸蛋啊，这个。快吃吧，它还能吃出啥味来？好吃吗？那还得是黄条的，那木耳没味儿。你吃吧，我知道你爱吃黄瓜皮儿，这给你备足足的了啊。饿了可就算。哎呀，香不？嗯。爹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做饭这么好呢。头回享受这待遇。以后回来我天天陪你啊。好。吃饱没有啊？饱了。饱了啊！来，把这点吃了。走啊！来，起来休息去。嗯，好。来吧，听我说，听我说。操！丢人。姐，我不吃了，姐。来都来了，干啥呢？赶紧吃。我饿了，大姐。啊？去给我整个硬菜去。来血了，赶紧去。吃吧。能不能干点啥了？哎，多吃点黄瓜皮儿，黄瓜皮儿咸的吃没吃过？好吃。贱娘们可不选好人呢。吃肉，哎，肉不喜欢吃肉吗？多吃点。那黄瓜条也挺好，都挺脆。多吃。哎，能不能快了？再整个菜去。多吃点，来，黄瓜条多好吃啊！姐夫，我想吃，我想回家。回什么家？吃饱了再走。哎，没吃饱饭就回家呀？快整菜去。多吃点。嗯，吃点肉，多吃点肉。哎，哎呦我的妈！我可不吃了。哎呀！赶紧！哎呀！大妈！哎呀！我这是啥呀？这是又是咸菜条啊，吃点瓜皮儿，今天呢？吃吧，今天没做菜。啊，那大宝吃，你愿意吃瓜条，给我大宝吃瓜条。啊，这小瓜皮多香啊！你快吃，我大宝也愿意吃。来，大宝，你是不是也喜欢吃？嗯，来给。那孩子在家也护着。嗯，快吃吧。好吃吗？大哥，这边。大闺女真孝顺。我大宝懂事儿。我去吃点饭啊。
给爸点饭吧，我们这不愿意吃，我看你啊。来，这你妈一天呢，太能糊了。好了好了，你吃吧，你吃。爸吃完了，一会儿给爸补饭。嗯。啊，行，上去。嗯。妈，我爸吃完了。哎呀。妈呀，快门呐！这女姑娘都找不着，都饿死了。妈，开门！开门！一天走哪跟哪呢？你在这里不跟我说一声，这一天我这饭也没吃。这又吃的啥？这是、啊？今天就整点脆肠挂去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！吃饭不叫我一声。这个我也没整咱菜，那这对付一口。妈呀！我一天搁家没吃饭，这那姑娘啥也不管我，这天。那就吃点这瓜皮呗。你拿点水上来。那瓜皮儿老脆了，贼好吃。哥吃点瓜皮儿呗。你睡吗？吃吧。轻点喽，给我妈留点儿。这大嘴叉子呱呱的全给搂没了。那瓜皮咋做的嘛？啊，叫吃。嗯。吃点多吃点啊！嗯，来，再来点米饭。够了，行了，多吃点，吃饱了啊！啊，这也不够啊！怎么？怎么不够？就再上点瓜皮，没有了。没吃了，没了，饿了。你吃吧，赶紧吃。吃饱了吗？咱们回家了。你赶紧的，赶紧回家。不是你干啥呀？我一会儿再走。那行了。你看这大嘴叉子，一盘全给搂了。来来来，滚着呢。媳妇啊！哎呀妈呀，这走哪儿跟哪儿，怎么跟这儿来了呢？开门呐！来了来了来了！这啥这是？啊？姐，我妈这啥也没有，就剩那三包苞米了，吃不吃？不吃拉倒。这苞米咋黑的呢？黑的？黑玉米吗？你这老爸也没吃过黑的啊？没别的菜啊？没有，说吃回家。这他妈这伙食也不行啊！这妈这伙食。那你就吃回家。我饿呀。嗯。还没说啊？妈吃吃。哎呀，好不好吃？挺甜的，还糯还黏，完真不错哎！来，不是妈给咱买的，给咱整点，完拿冰箱咱回家冻着。慢点吃，没吃过苞米啊？没上，整点水去啊！整点水，一溜快去，搁上。这苞米。谁家那个黑色的，还甜，还软乎，还黏，全糯糯的啊！这玩意儿我藏着，一会儿没了。甜，苞米呢？吃了。苞米糊都要吃了，
拿来吧你。啊？哎呀妈！你没吃过饭呢？没吃过苞米啊？这味儿真不错。彩蛋。是吧？明天我给你买点，别着急，慢慢吃啊。啊？明天我给你买点，慢点吃，回家去吧，赶走赶吃，去吧。都走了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别忘了。哎，知道了。哎妈，白下我这几根玉米，心疼死我了！赶紧赶我吃去吧。等他放我走了，我就消停。哎呀，这不爆炒都没损吗？不错呀，真都没损，软嫩可口还不塞牙。让放点肉更完美了。哎呦！